粉成雪，照亮明月，繁花谢，才叫做深夜。伴着三生草，白露是荒野。青丝一杯尘肃然，唯白发不解。往事似浮云长过眼，那一朵想当时笑颜，映在我梦里的世界。酒一杯，江河流日夜，人自寂寞，只剩了一片。歌无限，寂寞却不绝，一生不觉，问三生是否才能。怎么了啊？那不是太危险了吗？大少爷他手无缚鸡之力，腿又残疾，啊，他也不能跑，也不能躲，他去跟着，啊，干什么呀？大帅没有说去芝山见什么人吗？啊，去见慕容帅和李帅。下去吧。是。老张啊，坐。老姜。我原以为这桩案子是咱们三个在审易连慎和易连凯，殊不知其实是易继培在审咱们三个呀。咱们三个心里想什么，琢磨着什么，让人家一审就给审出来了。高督军，那咱们现在怎么办？如今咱们立场站定，杀不杀易连凯？他们易家人的事儿，还得易家人说了算，所以咱们现在只能听二少爷的。我不过是扶军的一个普通军人，只管服从命令而已。但你说话不像军人，倒像政客。潘先生知道刚刚那幅织锦上的人是谁吗？那是三少爷早逝的母亲，而织这幅织锦的，正是我的娘亲。江左政界一直称闵小姐为慧眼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果真能在你这里看到过去。我从来都没有什么慧眼，只不过是喜欢政治的男人们假借我之口，散播自己的心意而已。潘先生，今天叫你来，是想问你个问题。你觉得三少爷这一次还有没有芝山上的那份幸运呢？怎么了？大嫂，大哥和公公什么时候离开的府院？昨天晚上才决定离开的。那大哥走之前说没说过兰坡的事？二哥一起去了吗？他们有没有说什么时候回来？他们没说，他们走的实在太匆忙了。我还是赌输了。输了？什么意思啊？大嫂，兰坡他可能活不了了，他要被杀了。哎，别急，你先别急，等你大哥和父亲回来再商量。
爹，大帅那边怎么处理三少的？这跟你没关系，你就别瞎操心了。爹，杀害宋副官的罪名，到底还是扣在三少爷头上了。你这孩子现在说话怎么这么不懂规矩啊？我白给你送到国外去读书学习了是吧？你要再这么不懂规矩，我就把你扔到军营里，让你好好长长脑子。这易连凯是主动认罪，哪个给他扣帽子了？您为什么不替他多说几句好话呀？这些事情是我决定得了的吗？上面还有大帅呢，我们几个不过是陪衬。对了，还有那个三少奶奶秦桑，你听这名字多丧气，以后你离他远点，别再跟他来往了。站住！你在国外都学了些什么呀？目无尊长，没大没小。让你待在三少爷身边，是想让你学学他的优点。可你倒好，一天到晚吃喝玩乐，倒学了个周全。三少爷文韬武略，聪明绝顶，你们根本没有见识过他真正厉害之处。二少跟他比起来，差远了。你小子不要命了！你老大不小的了，遇事动动脑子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写写画画的，那能当饭吃吗？更保不了你的命。你去哪儿？我现在就去找三少奶奶。三少奶奶没你想的那么娇弱。桑儿，高公子求见。你跟他说，我头晕，不想见客。你去问他，二哥对兰婆现在什么想法？好。三少奶奶现在怎么样了？小姐有些头晕，已经睡下了。我真没用，什么忙也帮不上。小姐让我告诉你，希望你能去看一下二少爷，看看他对三少爷是个什么态度。好，高某定能办到。二少爷，高少爷，找我有事儿？请问二少爷，三少爷现在怎么样了？高督军让你来问的吧？这件事与我爹无关。这么跟你说吧，二少爷，三少爷认罪，是三少奶奶主动提出来的。他不想再拖了，就要一个结果。老三认罪是秦桑提出来的？二少爷，二少爷。现在外面怎么样？我输了。父亲为了逃避这个案子的审判，连夜启程，带着大哥上赤山了。如今父亲不在，高督军、张锡坤他们都没有办法决定你的生死。你的命，如今就是易连生的一句话了。我猜到了我爹会这样。那年我娘被人冤枉，病倒在床，耗尽一身傲气，吃尽了不少苦头，就是为了等她从军队回来，还我娘一个清白。可是她回来了，却像现在这样，躲在了幕后，任凭大娘他们辱她骂她。后来见到了，本来以为会还我娘一个清白，可是她却像见了瘟神一样，仓皇而逃。我永远都忘不了他当时那副冷酷无情、焦躁狼狈的模样。那晚，我娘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跳湖自尽了。他就欠了我一条命，从此对我百般娇宠。我
就是要仗着他对我的娇宠，让他视我为我娘的灵堂。他不是一身傲气，他是骗不过自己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知道他是一个胆怯的人，生怕别人猜透他的内心。但我娘不一样，我娘是一个刚烈的女人，她为了自己的爱做了最决绝的选择。不过我不会这么做，我要好好活着，一直活下去，因为只有活着，才有无限的可能性。你为什么昨天不告诉我？我昨天看你想出办法，高兴的模样，不忍心让你伤心。如今江左，也就只有二哥说了算了。我怕他会让你偿命，这该怎么办？小桑，如果二哥真的想对我动手的话，就不会给我回府院的机会了。我知道去找谁了。谁呀？天盟会。就算坐火车也要3、5天的时间，更别提让他们打过来了。那我就去找米红玉，她有那么多办法，一定可以救你出来的。你不吃醋了？谁让你们那么会演戏，害得我以为真的有什么，白白掉了那么多眼泪。闵红玉，齐桑，闵红玉这个人是个谜团，他无论到哪里都游刃有余，所以大家认为他有通天的本领。我对他的了解仅限于他在雍南程家的那段过往，可是他离开程家之后，遇见了谁，去了哪里，我一概不知。我之所以敬他、羡他，是不想成为他身后那个人的敌人。你要是去求他的话，恐怕我是要付出惊天的代价的。闵红玉这个人如果要帮你的话，他是在放债，但等到他收债的时候，会让你倾家荡产。我只是想救你出来，我可以去求遍我所有认识的人，哪怕是被他们利用。没有人敢利用你，只有我可以。二哥，求你放过兰婆。你让他认了罪，我无话可说。都是我的错，二哥，这些事情都是我一个人的主意，跟兰婆没有关系。你大人有大量，不要跟我一个妇道人家一般见识。像你这么厉害的妇道人家，我一连神还没见过第二个。你真的要兄弟相残吗？真心做兄弟，又怎么会相残？你让他认了罪，我也没办法。他不同大哥强，不同父亲强，就连我这个做二哥的，也没从他嘴里听到过一句实话。可你倒好，让他认罪，他就把这个罪给认了。看来老三还真是娶了个活宝啊，装起可怜来，就像现在一样，真可怜。可是胆子要是大起来，杀人放火都敢干。二哥，我就是心里害怕才来求你的。你要真心里害怕，为什么要让他认罪？你知不知道认了罪是什么后果？我没有。
是想救他。你要真的想救他，就不应该在我们兄弟之间挑拨离间。当年兰婆执意要娶你，我还替她高兴，觉得兰婆那颗孤寂的心啊，终于可以靠岸了。以后她的生活也终于可以稳定安稳下来。可这么多年了，我却看到她变本加厉的吃喝玩乐，你却一直不闻不问。现在好了，你非要逼着她认罪，亲手把她逼到这个份上，你扪心自问，你心中真的无愧吗？剃人头者，人亦剃其头。兰婆为了你，放弃了整个义家，放下了整个江左，而你呢？你为兰婆做了什么呀？二哥！来，哇，你怎么这么重了？现在有多少斤了？嗯，50多斤。什么？50多斤。50多斤了。娘，我要跟爹去打仗。你要听你娘的话，好好念书。爹去打个太平盛世回来。嗯。你别这么倔了，你要是病倒了，姑爷怎么办呢？哎，剃人头者，人亦剃其头。我问心无愧。竹妈，回去。爹，请您在天之灵，保佑云溪平安无事。保佑兰婆能够顺利地化解这次危机。他们两兄弟的夺权之争已经开始了，和您设想的一样，您把政治理想交付给兰婆，
那就请您在天之灵保佑他，一同将走。至于我跟云溪，若您只是把我们两个当做2颗棋子，我愿意和云溪远离江族，离开这片伤心地，远离这场政局纷争。我就当做从来没有见过兰坡，从来不曾爱过他。三妹，三妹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大嫂，求你帮我去求二哥，帮我。三妹，快扶三少奶奶进去！云溪，云溪，三妹正在外面跪着求你放了三弟，你怎么不理她呀？是他自己要跪的，我可没让他跪。哎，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三妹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你可以骂她。三弟现在还关在里面，三妹这时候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可怎么办呢？父亲和你大哥都不在，孙大嫂求你了，你去把兰坡放了吧，啊！为什么你们都来骗我，都来逼我，都觉得我才是那个罪大恶极的人？是我让你们变得生活悲惨吗？是我让你们悲痛欲绝吗？好，既然你们所有人都觉得我可以决定老三的生死，我就给你们一个结果。你先别急，大夫说你这病啊，就是急火攻心，外感风寒，嗓子才会这样的。你要先把这药啊，慢慢的喝了，才会好起来。我知道你担心三弟，我也担心三弟啊。不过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三弟不会有事的。听话。你二哥那边啊，我也去过，但是烟云，去找烟云。好，我带你去找烟云，但是咱们先把药喝了，行吗？你要先把身子养好了，咱们都是一家人，有什么深仇大恨的呀？坐在一起说明白，总会好的。求你！好，好，好，我带你去。怎么，没想到我能来看你？
二哥，我是没想到你会这么快来看我。看我这身衣服怎么样？这身少帅服，没有任何人有资格穿它，只有你。可你，却为了这身衣服，杀了我的宋副官。二哥，我已经认罪了。你不是在认罪，你是在赌。记得范先生第一天教咱们兵法的时候，咱们学的是瞒天过海之计。那个时候我就一直不明白，这瞒天过海之计跟父亲嘴里常提到的以退为进之间的差别。但是老三，今天在你的身上，我明白了，要先用瞒天过海之计瞒住众人，才能在不为人知的情况下以退为进。老三，这两招被你一气呵成，用得漂亮，二哥佩服。二哥，你这身军服华丽、威武，多少军人做梦都想穿上它。不过在我眼里，它就是身衣服，不是我的梦想。小时候我们争糖果、争宠爱，那都已经是小时候的事情了。我们彼此立下只争不伤的誓言，在我这儿终生不变。在我这儿也从来没有变过。但是燕云不是糖果。二哥，燕云是师傅的女儿，你的妻子，我的嫂子，那是她的名分，也是我们各自的身份。休息的怎么样？睡得还好吧？自打受伤之后，我还是第一次走这么远的路，还坐上了火车，没想到睡得也是如此舒服。现在就是不知道府院那边审判的结果怎么样。眼下府院怎么样并不重要，重要的在芝山。慕容辰和李重年会相继上芝山，三方会谈，决定江左的未来。儿子们在家里闹着抢家业，我这个当爹的却要奔波去赚家业，真是荒唐。让父亲劳心了。其实有件事情，我一直不明白。二弟已经很优秀了，让一家独霸江左也绝无问题。即使三弟更出色，废长立幼也绝无好处。可为什么范先生非要力捧三弟？父亲似乎也是难以抉择。当年六叔精彩绝艳，不服父亲，差一点就酿成了江左反乱的祸根呐。不要再提起他了。这一趟，非要亲自去吗？非去不可。兰坡不仅是易家的三少爷，也是我的学生啊。老三这个不孝子，你对他倾囊相授，他是否对得起你的教诲？大帅何出此言呐？兰坡天性骄横，我对他是疼爱有加呀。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你这个老师为他操的心，让我这个做父亲的自愧不如。可是，我想他未必知道，10个儿子有10个都会觉得，父母对他们好是理所应当的。
父子之亲，从来就只有父对子亲，又有多少子对父亲？常言道，大丈夫难免妻不贤，子不孝。你这个性格呀，命里呀就该有兰坡这样的孩子，让你这个权势主义的人呐变得没主意。这个不省心的，平时在福远，让他玩闹也就罢了，非要去芝山上折腾，还总说让我去山上打高尔夫。他真的以为易家的福远是打高尔夫打出来的？二少爷义气云天，很尽果敢，是咱们江左难得的帅才。三少爷看似顽劣，实则心性坚韧，胸有沟壑。如今芝山在他的手里，已经成了联络江左经济大户的宝地了。自己也不好好的想一想，要是没有易家在江左的地位，他的生意哪能做得那么顺当？每天吊儿郎当，不务正业，发生了那么大的事情，还要你去为他解决？三少爷对待感情和平时处事是一样的，外冷内热。他不像云溪那样直接表达而已。外冷内热，他也是真像他娘啊。自从季雪去世以后，老三的性格就变得孤僻，这些年顽劣的愈加厉害了。当年石不算给他算命的时候说的那些话，如今看来也是江湖上的那些荒唐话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就让他当老二的训练马。要是老二连自己的亲兄弟都斗不过，那就别提统领福军了。煮豆燃豆萁，大帅呀，您这又是何苦呢？芝山形势凶险，范先生此行多加保重。哎，还记不记得咱们花园后面的那个小花园？父亲一直不允许咱们靠近。后来有一次，我无意间经过那儿，听到里面有个人在唱歌。后来我知道，那首歌叫《马赛曲》，而唱歌那个人就是咱们的六叔。你是说，和师傅齐名的江左五胆易寿成？没错，文胆范之衡，武胆易寿成，双星拱耀，才让今天这江左五省全都兴了义。不过可惜，六叔功高震主，被父亲永远地囚禁在了后院里。即便如此，父亲还是不放心，于是便一把火把六叔活活地烧死在了后院。直到整个后院的火烧着了，父亲心里的火才灭了。老三，咱们易家向来就有兄弟相残的血统，而这血脉也流淌在你我的身上。二嫂，二嫂，什么事啊？既然胜负之局已分，我愿意和兰坡远走他乡，你就求求二哥放兰坡一条命吧。胜负已分，谁做的主？高督军。高督军已经判了兰坡有罪，本应等公公裁决，可是公公已经连夜上了芝山。二嫂，现在江左能够决定兰坡生死的只有二哥了。二嫂，我求求你救兰坡一命吧！对呀，都是一家人，何必搞得这么家破人亡呢？再怎么样，等咱们父亲回来再说呀。兰坡人在哪儿？云溪呢？你没见到二哥？坏了！
哥，你喝多了。恰恰相反，我被你们灌了10几年的迷魂汤，而今天我是醒了。岳父的老人家瞒着我，诓着我，把赌注压在你身上，把理想放在你肩上，把江左送在你手上，而我就是一只穿了衣服的猴子。被岳父耍着，被烟云耍着，也被你耍着。我耍着你，我在你眼里才是一只穿着衣服的猴子吧？这么多年，爹只把我当做你的训练马，我永远也没有机会上战场。你才是他的冠军马，我永远追不上你。直到现在，爹把左边的位置都留给了你。你是嫡子，我是庶主。大娘对你严加管教，对我却不闻不问。从那时候起，我就知道你是一家的继承人，而我只是一个花天酒地的败家公子。好一个败家公子，表面上花天酒地，可你骨子里却翻天覆地。就算我翻天覆地，可我们是亲兄弟。二哥，天下豪杰众多，你却要杀一个手无兵权的亲兄弟吗？你真的那么怕我吗？老三，我不是怕你，我是怕你带来灾难。只要你活着，就会有人贼心不死，要借着支持你的名义搞乱整个江左。二哥，你不还是怕我吗？如果你真的认为我不足为虑的话，外面那些支持我的人根本就入不了你的眼。二哥，你在意的不是权，是情。老三，咱俩不愧是亲兄弟，没人明白我，但是你明白。别人都以为我在乎的是李重年、江双喜，还有那个慕容辰，可军阀打来打去，无非就是夺走我一块地盘而已，没关系。过几天，二哥带兵打回来就是。可是老三，你不一样，你夺走的都是我最爱的，父亲的爱，大哥的爱，还有烟云的爱。江山我可以给你，可是这些东西我真的放不下，所以对不起了，老三。二哥只能请你放下。
先打穿我的脑袋。云溪，你不能杀他们。如果你还想看着我们的孩子平安降世的话，你就不要再给他造无端的杀孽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们有孩子了。我想起来了。你想起什么？宋副官在跟二弟之前，一直是六叔的老部下。那个时候他年纪还小，六叔一直把他当作是贴身的通信兵。阴魂不散。没想到，这三少奶奶倾尽所有赌了这个局，最后却输的是一败涂地。怪只怪这三少爷命不好。大帅什么时候走不行？为什么非得是昨天晚上呢？高督军此言差矣。你认为三少爷的命毁是毁在命运，可是我却认为三少爷不过是个提线木偶，他的生死早已被人掌控。这个人就是大帅。如果大帅真的想要留下这个儿子，就算自己不出面，也会留下大公子，何必走的时候还要带走大公子呢？凡能成大事者，必定是心狠手辣。你的命随风飘零，像是藏不尽的曾经。爱情不过是一场输赢，天下为你一人无情。你的心化作约定，像是听不见的驼铃，到头来都是基本人心，前世今生翻涌不停。我锁你锁心，锁不住梦醒，一生不定天涯无垠。放弃，放不出决定，来世再浮生安心。天不平，远近的空气，到不了你的骨体。爱与恨不断在交心，锁不住的宿命。我锁你锁心，锁不住梦醒，一生不定天涯无垠。